大家好，欢迎收看普姆威霍为您带来的 Pokemon Go Battle。 我们继续用这个一个非属性加两个 normal 的阵容啊。这回在群里面有个大佬发了一个截图啊，某位日本还是欧美大佬用这个 Shadow Dragon Knight 配两个 normal， 那个两个 normal 一个是山羊，一个是大舌头，上了 Legend， 这样咱们觉得可以学一次啊。因为上期我好像对那个蝙蝠的表现不是很满意啊，正好把它换成 Shadow Dragon Knight。 这个 Shadow 这回是什么 Cup 来着？是 Remix 是吧？Remix 啊，就是这个嘛。好，这个 Shadow Dragon Knight 我正好有一个 IV 还可以的啊，大家看正好是到1499啊。当然他的二技能那只是蛋疼啊。好，他的这个三个招哦，这样两个招都需要换，小招是应该 Dragon Breath 好一点啊，毕竟快一些。然后这个 Draco 咱们是不要的啊，肯定是用 Super Power 比较好一点啊。Dragon Knight 好像最没有用的就是这个 Community Day 的这个 Draco 这个技能了啊。我见过有人在 Master League 用 Hurricane 的啊，真没见过用 Draco 的。以前可能还有，后来有 Super Power 出来之后就更没人用了啊。好啊，我们不换大舌头，我们还是用我们的那个我们的土龙是吧，只不过把打头的那个换成 Dragon Knight， 咱们看看表现如何。这个羊呢我们带 Wild Charge 吧，我是带 Wild Charge 看看。好，第一把看看对面是 Gaventure 了。好，一二三，我们卡 CMP 卡死他了，标准的是这都是六秒放，我们基本上赢的所有的 CMP 是吧。好，他肯定是要先换的，他没有任何办法，即使他浪起我了，我还是能够一个。哎，你看，果然他换了。好，他想偷袭我。哇，他这个独角龙，我暂时呆了一下啊，我应该马上换。那他这前面的和后排的两个都是防 counter 的，我这个羊好像有点尴尬，是吧？不过他这个独角龙应该是废了。阿瓜跳打不死吧，我记得我们刚才是扛得住的对吧。我对我们的土龙同志还是有自信的啊。啊，搞死。啊，他已经没盾了，我们的羊多一个盾还是可以搞的。呀，直接被他搞下去了。那这样的话我们用 Dragon 吧。他留了一个技能啊，没关系，你留着技能我们留着盾。因为我不需要盾这个家伙，这个家伙他的技能伤害应该是比较小的，那个浪姐的伤害是比较大的。终于有一个不克制 counter 的了。好，这样逼着他把那个技能放出来，咱们还是有戏的。他不想放，他就记了。
他知道我们后面有个 Dragon Knight。 啊，救啊，舍不得放他那个技能。但是我们的小羊羊能量速度实在是太快了，虽然他的队伍比较克制这个格斗系的小招，但他们不克制 Body Slam 这个大招。他三个两个克制格斗技，所以搞得我的羊有点尴尬。他扔出独角龙差点把我 snap 掉了，是吧？哟，查尔扎，看他是龙系小招还是飞系小招，应该是，哎，直接跑了。哇，又是独角龙，哦不是，是超外星。普通还可以啊，这一打基本上过半了，那我基本上两个 drill run 就可以把它 farm down 了啊。干小的，哇，他干小的打的也挺疼的，一、二、三，哇，居然没打死。刚才看着有点像过半的，结果没过半。这有点亏啊，这。这把不好说了。哦，还有过动员在这里。那我用谁来打？这才是个麻烦事。再次这不行，只能开启一个了，没办法，这把有点悬了。那个超恶心，没想到他带 gunshot，这个没想到啊，而且竟然两个 drill run 没打死，我这里不怕被 catch 啊。他那个喷火龙挨我这个暴力扇一样疼啊，果然是翅膀喷击的。悬了啊，GG了，没办法，是吧？那个超外星干笑的，没想到，我以为他是那个 Sludge Wave。哎，居然没死！哇，那就不一样，不愧是 Rank Two 的羊啊，这峰回路转，居然没死！我勒个去，这个太神奇了，我以为已经弃了。我已经放弃了，结果他是 undercharge 了吗？还是怎么回事？我的 rank 2的羊就是牛啊，他可能有点 undercharge， 是吧？有点拖大了。他其实一个 blast burn，或者是拖的，也可能他没有 undercharge， 可能咱们羊确实牛啊。好，一、二、三、四、五、六、七。没有七下吧，应该是六下吧，他可能插入了一下，他的 Brave Bird 也好了。我觉得是 Fire Dance 的可能性比较大，不过反正我换人啊，无所谓。我觉得 Fire Dance。这我咱就不挡了吧。哇 ，Brave Bird， 果然，我的 CMP， 你得交盾。因为你已经大幅下降了。啊，超外星，好 ，Wild Charge，
啊哈哈哈哈 Wild Charge， 我们的羊果然是屌啊，还一个 Brave Bird 还依然能放出 Wild Charge， 我、哦、靠，这太爽了，这太爽了啊，对，这快点换啊，他现在换人时间还卡着呢，然后肯定这个你干下口我也无所谓了，咱们把对鸟留给 Dragon Knight， 好的 Sludge Wave， 这才是正常的嘛，那干笑的太狠了啊！看来超外星确实应该带干笑的啊，这种 bulky 的 Pokemon， 反正他自己的皮糙肉厚，肯定能放出这个大威力技能。好了，躲一顿的 Dragon Knight 退队。推队，啊，果然他有个怕格斗了，一个 super power， 哦，他差，这肯定能 super power， 这不用说了，因为他是草系小招，被我的 double resist， 哦呦，这 dragon 来推队了，牛逼了。这就是传说中的推队，哈哈。Dragon Knight， 欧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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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爽！不错，这回三个宠都有很好的发挥啊。Dragon Knight 那个羊刚才太亮了，七个暴力闪没死，那个帅呆了，我真是。啊，不是七个暴力，是个 Dragon Claw 没死，一丝血一个暴力闪。极限反杀、啊、哎呦，这个必须 stay in 了 ，Gravity。哟，他直接换。嗯，二三四，这应该是 Feather Dance 吧？哇 ，Brave， 我无水。咱们即使输了也问题不是特别的大啊，咱们的羊毕竟是格斗系小招啊，嗯，好，既然没输了就被他 farm 到，嗯，还是三下，这个我要数着，四下，四下。五下，六下，七下，来，八成是啪啪啪你，我无所谓，啪啪啪你我也挡了，这血量值得。说这血量值得，啪啪啪我也干掉了。Dragon Knight 肯定是要保住，啊，这是 Far Play。啊，等他把能量放出来，他没法 farm down 我。Yes， 羊三下，4.5秒啊！哎呦，差一丝血，糟糕！哎，不还好，还好，还好！哇，吓死了，吓死了！那就行，把他击了。羊表现亮眼，他击了，他一个跑跑，哎呦，刚才好危险，居然一个暴力斯坦没打死，吓我一跳。OK， 哇、哦，这好像是个5-0吧？其实是个今天这次是个4-0啊，但是上期不是多打了一把吗？看这个阵容确实是上 Legend 的阵容啊，五战全胜啊，列阵兵啊，列阵兵无所谓了，没啥用啊，这列阵兵好像在正作里面我也没见人用过，是吧？嗯，不过 Shining 的列阵兵还挺好看的，对吧？
我在正座里抓了一个，哇，这个无名爽啊，哇，直接进入23楼啊，哈哈哈，不错不错啊。好，那今天的这个尾直播就到这里啊，希望大家喜欢这个暗影 Dragonite 表现亮眼啊，那当然我们的羊一样亮眼，土龙弟弟稍微没那么亮眼，但是也是很不错的啊。好，我们下期再见。